该看台北地方法院审理金华城案，今仔提审前民众党的党主席郭文德，佮有台北市议员尹晓薇等人，在案的被告拢到庭哦。已经将5点证人的前都委会执笔小秀杯嘛，搁再出庭来作证。医生接受尹晓薇律师的提问，在过程中哦，审判长真侪解释要求律师爱问甲证人哦相关的问题，唔通调工来引导。 在侦查内面转5点证人的前都委会执笔小秀杯，第3个一摆出庭作证来接受结问。台北地院是持续审理金华城案。前民众党党主席郭文哲、卫经集团主席沈庆景和台北市议员应晓薇，多数的在押的被告拢逢提审到庭。法院嘛共无团前台北市副市长裴金星和应晓薇的助理吴顺民等人。 这摆法院开庭，应晓薇的律师先出招，对议员列席协调会，再搁到会议顶悬表示意见，拢想要证明应晓薇只是正常参与，并无主导施压。就算小秀杯会讲，只要议员参加拢会安排，但是审判长是真侪摆拍档提问，要求问和证人有关系的代志，莫故意传信息。自己会不会担心主席的状况？那继续赢啊！他身体状况还好吗？ 郭文特因某陈培琪一透早是短暂停留法院，刷落来就离开，但早就伫前一暝已经伫面册发声，表示讲司法为着要追杀郭文特，沦落到安尼，和伊合并列的司法精英，哪会当忍受家己专业领域和同确定的信誉受到这种摧残？郭文特进前阁互冤压，伊的律师团嘛暗算伫下晡，阁继续来进行结问。公司新闻综合报道。